高户。啊，这个袋里头铺这个东西呢，是这估计垫着，怕割了这个还没刮了啊。家人们，这就是从地里摘过来的啊，这是地里摘过来的。看这是打包的，这都是还没卸的。那一帮人呢正在打包，精装啊，精装精品，有弄签的，有称重了，有盖箱放广告了，最后封箱，再最后就是装车，完事儿。家人们，晚上11点半了啊，还没打包完呢，车装了呀，快一半了。家人们，现在在这个海口港啊，准备回去了啊，回我们河北了，在这等着了啊，刚进港，你看这车，看这车多少，家人们，看，都在这排队等着了，等着登船了啊，等着上轮渡了，上船了，家人们啊。上船了，要等了3、4个小时，但是船还没有走，只是让上来了。对面那个今天有雾，你看，海上看不见东西。2层，这是2层。这边就大了啊，这边不热。哎呀，真慢人啊！开船了，家人们啊，开始波浪。在那个海面上停了多长时间不知道，反正我醒了一直在那停着了。咱不知道啥原因，海风大是啥情况？看家人们，那不我看见海市蜃楼了啊，招不出来。我看见不看不见？在这儿，隐隐约约，海市蜃楼。就那儿。那是应该是个海面的，啥也没有。看那个海市蜃楼那儿有船，还有个城市，看也看不见，看不清啊。你要是今天雾特别大，再放大，看模糊了啊，但是它是海市蜃楼。你看，离得最远的就是模糊。是吧？